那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加速模型啊，叫做 Fusion X。那这个模型的话呢，可以结合我们的 VSE 制作出来非常棒的一些效果。那我觉得呢，可以将 VSE 的一些潜质呢发挥到极致。比方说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效果啊，那两条金龙呢在围绕着一个美女在转动，对吧？当然呢，我也尝试了很多的参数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效果。那这些都用了哪些技法啊？怎么去使用呢？这个呢，我们待会儿再细说。当然，除了做出这种非常复杂的效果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做出来非常简单的一些动作迁移啊，比方说这个在水中跳舞的美女，同样这是它的一个变体。那同样的动作呢，我们可以做出来不同的效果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每一个都非常的棒。下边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模型。这个模型呢，我们叫做 Fusion X 啊 ，VACE， 当然它是 VACE 专用的一个模型。我们可以在这个模型列表里边看到，它有完整的 FP16 的，同样有 FP8 的，而且针对不同格式的，这个都会有，对吧？那如果你点开它上一集的目录的话呢，我们也会发现，它除了有这个原生的 Fusion X VACE 的模型之外呢，我们还会有 GJUF 模型。那这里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找到不同的量化版本。那你可以根据你 CPU 的算力来选择不同的模型进行下载。那大家有没有觉得最近的这个加速模型出的比较多啊？比方说我们之前讲的 Master Model 啊，包括我们后来讲的 Self-Forcing， 再包括我们今天说的Fusion X。那其实这些模型呢，大多基于一个技术啊，这个大家需要了解一下。那这个技术叫什么呢？大家注意啊，这个技术呢，我们叫做1-2JP。1-2JP 这个技术其实是一种加速的框架啊，那利用这个技术呢，我们可以用在很多的模型上，包括我们之前讲到的啊叫 Fast Video 啊，包括混元的，也包括 1-2.1 的，包括我们后来说的 ACC Video， 再包括我们今天说的 Fusion X， 其实都是基于这个技术的。所以说呢，大家知道它的根源在哪儿，知道技术发展的这个脉络到底是什么样的，这个呢也是比较重要的。好，那同样呢，我在 Running Hub 上给大家构建了相应的工作流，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hub.ai 来访问这个平台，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。那回头呢，那你可以在这个 Running Hub 上搜索一下有趣的80后程序员，可以看到我们今天发布的这些工作流。好，下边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工作流的基本的用法。我们先看最复杂的一个，哎，那就是金龙环绕这个美女的效果是怎么来实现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 VACE 的工作流，但是呢跟我们之前讲的不一样，这是一个原生的 VACE 的工作流，并没有用到什么 KJ 的大部分的节点，不是一个都没有用到啊，就是基本上都是原生实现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工作流的一个基本状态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模型初始化的部分。大家注意，我这儿有一个节点放在这儿是没有用的，那这里边放的其实是我们原生的 1-2.1 的 VCE 的工作流。那我这儿用的是这样一个节点，那我用的模型呢，用的是 Fusion X， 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加速模型，但是我用的是一个量化版，大家看一下是 Q8-0。那如果你要是在本地跑的话，可以选择不同的 Fusion X 模型去使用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我这儿用到的文本编码器啊，就是我们 1-2.1 的这个编码器，包括我们的 VE 也是这个样子。模型呢，我做了这样的处理，首先呢用了Touch Compile， 然后再往下边呢用了 Stage Attention。那前面呢有我们整个项目的配置，包括我们的宽高和我们帧的长度。好，下边我们看一下啊，在这儿呢我们有一个视频，那这个视频呢主要是引导我们最终生成的那个人物的动作。那我首先呢把它 resize 了一下，那我获得了它两个控制器的类型啊，第一个呢就是 DW Open Pose 啊，就是我们说的姿势控制，第二个呢是获得了它的深度图控制，这个跟我们之前的做法是一样的。那为了更精准呢，我其实把最终出来的这个图片呢又把它 resize 了一下啊，然后把它存起来。然后在这儿呢，我们有一个参考图片，大家注意我这儿没有做去背和任何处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控制是怎么生成的，我这儿有两个 ControlNet， 你可以认为它是 ControlNet 啊，虽然呢我们之前在 AnimateDiff 里边可能这样叫，在这里边呢它并不是用 ControlNet 的形式来出现的，但是它的作用呢就是 ControlNet， 对吧？那大家看一下啊，我是通过 1Video 的 VC Start to End Frame，那我们把这个 start image， 也就是我们刚才的这个参考图片给它，然后呢把我们生成的这个姿势图给它，然后我们得到了第一个这个相应的控制器的内容。那第二个是一样的啊，
参考图，然后呢，我们的第二个控制器也就是我们的深度图啊，然后再给它，那得到了同样的 image 和 mask。那为了大家看得清楚呢，我现在跑它一下，让大家看到这个结果。下边呢就跑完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两个啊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姿势的部分。那由于呢，我有 start image， 而且有这个 control image 啊，所以说你会发现第一张图呢是我们刚才的那个人物。那第二个开始到最后呢，其实都是这个姿势图 ，mask 是对应的，第一个全黑，后边全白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其实是用到了首尾针这样的技术。虽然呢，我这只用了首针，那大家会发现啊，这种控制方式呢，就更加的多样化一些。我们首针是一个图片，后边其实是变成了我们的姿势图，是吧？那类似的，后边这个首帧是我们的图片，后边呢其实是变成了我们的深度图。那我们来看最重要的节点叫 One VCE to Video 啊，而且我串联了两个节点。大家注意啊，在这里边的话呢，我们首先有一个提示词，说两条金龙围绕着一个美女在飞舞。然后我们进第一个Once to Video 节点，首先呢是正向提示词、反向提示词 VCE。那我们这个控制图片呢，就是我们的姿势图 ，mask 是它，那这个就是这儿产生的这两个。那这儿的这个权重我给的是 1.0， 那我们把这个输出出来的啊，再一次串联到下一个VCE to Video 节点，权重呢同样是 1.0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进行采样。由于这是个加速模型，所以说 CFJ 是 1.0， 这儿这个采样器呢，我用的是 LCM， 然后呢进行我们的解码。你注意，由于这个原生的 VCE 的话需要截掉一帧啊，所以说会有这样一个节点，这个节点的截掉的帧数是靠这儿算出来的。那你详细去看，你会发现生成的这个帧数其实是不够81帧的啊，那有一部分是被截断掉的，这是大家应该有的一个常识。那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呢，其实还是非常棒的。首先呢，姿势控制保证了这个美女按照我们想要的那个姿势在动。那深度图呢，保证了两条金龙可以按照我们想要的这种形态出现。当然呢，也有一些问题，比方说背后的这个白纱，这个就是由于我们这个深度图里边飘动的这个效果最终得出来的。所以说呢，它会对整体的构图呢有一些影响。而且你要注意啊，在这里边呢，我们并没有用什么呢 ？Reference image， 大家注意，这个是空的，这个其实是作为首尾针的首针来出现的，这是我们说的 VCE 首尾针的一种高级应用的技巧啊。大家看一下生成的效果还是非常棒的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调整一些参数来达到更好的一些效果，或者是你知道应该怎么去调整整个的视频。我们先看第一个，这个里边的调整的话呢，我仅仅是把这个的权重给它调低了。把这个深度图的权重调成了 0.5 啊，所以说你会发现这个龙呢，包括这个后边这个白纱的整体的效果呀，其实呢跟我们这个深度图呢只能说大体相同，它并不是完全一样。就是有的时候你会发现，由于深度图的过度控制导致你的画面呢不太合适，那你可以将这个权重给它什么给它调低。然后我们再看后边这个。这个的话其实我们是增加了一个什么呢，哎，增加了一个 reference image。 刚才我们说了啊，那个 reference image 是空的，但是我这就增加了一个，这个 reference image 其实跟我们的手帧是一样的。由于呢我这个环境啊什么都没有用遮罩啊，所以说这个手帧跟这个参考图呢也是一致的。你这儿呢可以去背也可以不去啊，效果呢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。当然常规的做法我们还是把背景去掉啊，去背的结果作为 reference image。这样的话其实起到了双重引导的作用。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说的 VCE start to end frame， 这个产生的效果那个第一帧其实呢就是它。然后呢我又把它当成了什么，当成了参考图片啊，所以说呢在这儿会起到一个双重引导的作用。这个女孩呢和你的参考图可能会更像一些啊，效果呢也会更好一些。那我们来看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其实我们是把后边那个白色的纱衣给它去了啊。如果怎么去呢，这个去掉的方法当然有很多，最简单的啊就是改提示词。
那只要飘动起来的不是纱衣就可以了。所以说你会发现我在这个提示词里边增加了一句，说美女宽大的风衣在身后飘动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它会把飘起来的那个部分给它构建成什么？风衣，对吧？虽然这里边也有白色的这个纱衣的效果，但是整体的这个效果是由风衣带起来的啊。那你会发现这个相对来讲呢，可能就会更真实一些，是吧？更符合你的要求啊。那这就是我们说的复杂的这种效果啊，它是怎么去做到的。那当然，这里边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这个参考的视频啊，这是我们说的复杂场景啊。那很多的时候呢，我们可能是用一个就是姿势图就行了。那比方说呢，我们这个视频就是一个美女在这儿转圈，是吧？大家看一下。那我要实现对应的这个动作的话呢，其实是不用深度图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会发现我这儿呢就把深度图的这个部分给它去了，直接把姿势图的连过来啊。而我们这个参考图片现在是这样一个美女，那同样我把它去背当成一个参考图片，那你会发现最终生成的效果非常的漂亮，对吧？当然，由于美女脸的这个像素点比较小啊，所以说可能并没有一开始的那个那么清楚，这个就完全是像素的原因造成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，哎，这个是一样的动作，但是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景别不一样？景别拉远了，这个是靠谁来控制的呢？哎，这个是靠我们这个图片来控制的啊，大家看一下。所以说控制景别呢是靠我们的参考图来控制的，这个大家一定要清楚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这个同样的一个动作。有人说，那为什么这个美女背着这个布就转起来了啊？其实有一个因素大家一定不要忽略啊，就是提示词。我们这个提示词里边呢，一直有一句啊，叫"美女宽大的风衣在身后摆动"。那如果是现在这个效果，你会发现它没有风衣啊，它就想办法构建一个出来啊，就出现了这样的一个效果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 VCE 的 Start to End Image， 也就是我们说的首尾帧里边，提示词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，千万不要忽略掉。那同样的，我们换了一张图片，动作还是这个动作，提示词同样会有这个宽大的风衣在身后飘动，大家会发现啊，它也会构建出这么一个东西来。所以说提示词对整个视频的影响的确是很大的。那我们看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呢，我其实是把这个什么提示词后边这个部分给它去了。那我们再来看最终生成的这个效果，大家看一下啊，也是非常棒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这节课里边其实呢有这么几个重要的点你需要注意。第一个就是怎么用 ConfigUI 的原生的这个组件来实现我们说的首尾帧的这种 VACE， 其实也是比较简单的，也比较灵活，比方说可以调权重，是吧？这个可能是大家之前容易忽略掉的一些内容啊，并且呢知道怎么去更灵活的控制这个内容。比方说我们这儿有图片加上这个什么姿势，图片加上深度图，有参考图，然后呢知道提示词的一些非常重要的作用。那关于这个典型的工作流呢，我会发布到 Running Hub 上，那大家回头呢可以自己跑一下试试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，还等什么？赶紧自己试一下吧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